好，我们在YouTube 或者是脸书啊，或者是 IG 上面啊，上面会放一些我们的作品可以供大家听，然后也有一些我们的演出的动态。那如果今天看完我们的演出，或者是听我们的歌，又想要回去复习一下的，可以到上面听。刚刚那位同学一定是在网络上已经先复习过、预习过了。Thank you.